无论是东方西方，比如说俄罗斯、伊朗之类的，他们的货币不具备可交易性。那么他们之中的有钱人如果进入稳定币领域，那么这些资金的流通就成了自然而然的事。对于货币操纵，还有货币封锁、货币方方面面的那种控制，在美国这种稳定币的冲击下，未来很可能就荡然无存。因为资金本身就带腿的，只是说原先的资金没有这个腿罢了，就是让某一些势力将这个腿给砍下去了。当稳定币出现的时候，那么这个腿自然而然的就长出来了，这是稳定币最可怕的地方。好了，你跟美国人玩，那么大家就进入了一个共同的市场；你不跟美国人玩，那么美国人就逼迫你进入这个市场。如果你真的不玩的话，既然资金长腿了，那么挖空你的经济是分分秒秒的事。这就是稳定币的可怕之处。所以呢，就是说今天说嘛，稳定币是美国对整个世界的点穴的神来之笔。大家好，欢迎来到 YouTube 淡出江湖频道，我是空洞。今天聊一下稳定币吧。稳定币忽然之间，美国人非常感兴趣。特朗普上台之后，快速地提出了稳定币这个概念。当然了，在此前有2家稳定币企业在市场上运行的非常好。稳定币这个概念提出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任何一个国家的货币都受到市场的冲击，或者是说受到某些机构的做空，让这个货币波动特别厉害。在交易过程中，你很难控制利率，使得的交易不确定性在增加。另一个方面就是银行机构的过桥费用过高，导致了企业的利润被很大的盘剥。稳定币的逻辑背后是一个非常优质的交易系统，摆脱了银行和各个结算机构之间的路径，让他们变得更短、更高效、更快速、更稳定的前提下去运行。相对于市场经济来说，稳定币产生可以说不亚于当年的比特币。它比比特币更优质在哪儿呢？稳定币锚定了一揽子货币的一些规则，比如说锚定美元。现在的话呢，美国政府出手，那就是锚定了国债。这一盘大局相当的高，这个是始料未及的。在美国政府没出手之前，大家也仅仅是在交易层面获得了更可靠的交易保障和更低廉的费用保障。忽然之间，美国政府出手了稳定币，那这个味道背后就不是表面看的这么简单了。它对美国以及全世界的货币系统，无论是经济格局还是政治格局，进行了全面的重构。显然，美国在多方面在考虑美国的国债还有美元的货币市场的经济地位受到了严峻的挑战。在这种高对抗下，由于美国的国债处于非常高位的危险状态，全世界都在观望美国的破局。经过这2年特朗普的瞎折腾吧，好多机构、好多国家，还有欧盟啊，都在等着美国的崩盘。很多年前，坊间就有一个概念嘛，那个概念是某某某某生怎么怎么地这就不明说了，知道的也就知道了，好吧？不知道的自己去查。在这种大环境下，美国忽然抛出稳定币这个概念，这个破局点相当的奇葩，也相当的给力。也是神一般的操作。他这一步操作怎么比呢？就是说，美国当年强制退出布伦森体系，让美元脱钩黄金。今天的稳定币呢，美国人还是棋高一招，将某些预期打得七零八碎，重新掌握了世界的这种经济的、政治的、军事的话语权，全部在稳定币上。稳定币背后的深度解读非常耐人寻味。第一点，稳定币锚定了美国国债，让美国国债再一次化解了危机，而且在未来的相当长时间内，美国国债成为炙手可热的财产。第二个呢，就是稳定币促使企业进入了可发行货币状态，也就是让渡了法币的发行权，
给任何一个购买美国国债的企业，让全世界的这种资本或者是企业或者是财阀有相当大的这种趋势来购买美国国债，建立自己的货币系统。也就是说，货币发行权本来在以前是企业不可及的，但是稳定币出现之后，任何一个企业都有货币发行权，只要你锚定美国国债。这一招是点穴的神来之笔，毕竟美元是当下世界真正的硬通货币，全自由兑换。从体量上来看，这是任何国家难以匹敌的。随着经济压力和美国国债的债务峰值难以突破，形成了很高的堰塞湖。如果这个危机解决不当的话，美元崩溃的可能性虽然不大，但是也不是没有。在这种危机关头，美国一招点穴，推出了稳定币系统，让全世界的资金、资本、投资人，任何资金方都能够进入奢侈的货币发行领域。这一个神操作，彻底打破了整个市场对美元的不怀好心的觊觎，彻底瓦解了两个趋势：第一，美国国债的这种崩盘可能；第二，美元失去交易霸权地位的可能。而且呢，在可预见的范围内，没有任何破解手段。毕竟美国是靠信用、军事、经济力量、科技力量全部综合力量累加起来的信用值，是世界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机构不可比拟的。美国在200多年的建国史上，它的信用堪比黄金。这一点，无论你怎么样贬低美国，但是它的信用在这200年之内没有丧失过。法币本身就是国家的信用背书，当你信用坍塌的时候，那么你没有任何的这种议价权。欧盟呢，大家都知道乱七八糟的，是吧？而且呢，左一下右一下，大家都说左翼党上来之后，那个政治方方面面呢，也都是动荡的非常厉害。现在就说美国无论在经济、政治、军事，还有科研全综合维度上，还是在世界上很强的锚的作用。这一点既然是不可质疑的话，美国的这种强大的信用背景加持到稳定币上，化解它的债务，这个操作就是无懈可击的一个神一般的策划。尤其是在拜登时期，引发了整个世界一个混乱。直到特朗普上台，没有看到完美的解决方案。在特朗普执政短短的这2年内，快速的变被动为主动，直接用稳定币将整个世界的格局重新收纳为以美国为首的霸权。这个确实是始料未及的。在此之前，美国提出过一个重新绑定黄金的概念，重建黄金信用。美国用大量的储备黄金进行美元的重新黄金化，但是呢，这一个经济策略显然它是有问题的。美国的黄金储备不可能支持如此庞大的美元体系。稳定币这一个设计方案，确实在毫无征兆的前提下，忽然之间化解了美国的2个危机：第一是债务危机，第二是美元挑战危机。从长远看，美国再无后顾之忧。稳定币的意义，除开上述的2个维度的加持之外，稳定币的出现对世界产生什么影响？其实本质上，你拥有了稳定币，由于它背靠美国国债，拥有美国强大的信用背书能力，那么稳定币的价值等同于黄金价值，它拥有黄金属性，突破了以往美元法币的地位。为什么呢？美元作为法币来说，你的交易系统的隐秘美元是不具备的，也就是说美元不具备黄金属性，稳定币具备黄金属性。为什么？你看稳定币的定义，你就知道它具备了很强的黄金属性。第一，稳定币不经过任何银行的系统，就是可以在世界范围内匿名流通。你记住，它是个匿名流通，而且在世界范围内不经过银行系统。这就是黄金的本质属性。黄金本质属性是什么？第一个，它的黄金价值；第二个是黄金的流通的隐蔽性。这2点稳定币都具备。黄金属性由美国的综合信用来背书，隐蔽性是在于哪个账户来的，哪个账户走的，这个是无法追踪的。
多年以来，为什么国际上的所有的用途货币真正的还是说黄金属性？黄金之所以在几千万年各自发展过程中不约而同的形成了黄金货币属性，就因为黄金它作为一个钱来说，它具备了钱的属性之外的隐蔽属性。你拿到黄金，你不管哪来的，它只要黄金，它就有价值。黄金没有政治性，没有善恶，没有脏钱和好钱之分，这才是真正的货币属性，是不是啊？所以呢，稳定币等于黄金属性，这个等号是可以建立起来的。其次就是任何人可以发行货币，这一招让全世界的资本趋之若鹜。毕竟当下全世界的资金都处于一种恐慌状态，在各个力量的政治博弈过程中，金钱对于有钱人来说已经处于一种不可保的状态。所有的资金方，无论是东方西方，比如说俄罗斯、伊朗之类的，他们的货币不具备可交易性。那么他们之中的有钱人如果进入稳定币领域，那么这些资金的流通就成了自然而然的事。对于货币操纵，还有货币封锁、货币方方面面的那种控制，在美国这种稳定币的冲击下，未来很可能就荡然无存。因为资金本身就带腿的，只是说原先的资金没有这个腿罢了，就是让某一些势力将这个腿给砍下去了。当稳定币出现的时候，那么这个腿自然而然的就长出来了，这是稳定币最可怕的地方。好了，你跟美国人玩，那么大家就进入了一个共同的市场；你不跟美国人玩，那么美国人就逼迫你进入这个市场。如果你真的不玩的话，既然资金长腿了，那么挖空你的经济是分分秒秒的事，这就是稳定币的可怕之处。所以呢，就是说今天说嘛，稳定币是美国对整个世界的点穴的神来之笔。谢谢观看，欢迎点赞、收藏和订阅。